以前我们形容朋友的时候，好像总喜欢用君子之交、忘年之交、莫逆之交这样的词儿。但是现在我们再去形容朋友的时候，多了一个类别，叫做点赞之交。不光我们自己有朋友圈，其实我们的国家也有朋友圈。而在这个圈子里，我们有一位经常互相点赞留言的老铁，他的名字叫巴基斯坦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我和这位老铁之间会有什么牵扯，直到2016年的9月，因为一次拍摄，我们自驾穿越了一带一路的一条线，我们翻越了红旗拉甫，来到了巴基斯坦。到达的时候，我们每个人都非常的疲惫，只想睡觉。但是一下了车，我们就傻眼了。原来当地已经站着2排夹道欢迎的市民在迎接我们。为了迎接我们的到来，保护我们的安全，我们每2辆车的后边就有一辆载满了士兵的军车保护着，前后各4辆军车开道，所有骑警围绕成环绕成了一堵墙，所有的士兵荷枪实弹，保险都不上。我从来没有想过有一天我会遇见这阵仗。保护我的是一个1.9米的大兵，身材特别魁梧，我每次看他我都特别害怕，我一跟他说话声音都降低2个调，我跟他说话都是 Excuse me。就是这么一个硬汉，他却拉着我去集市儿，帮我买裙子，替我跟老板讲价。我拿着一条红裙子，一条白裙子，我问他，我说哪个好看？大兵认真的思考了很久，然后他皱着眉头，端起他那个 AK-47跟老板说：“你买1条送1条，他中国人。”我们去往卡拉奇的那天黄昏，在迎接我们的人群里有一个满头花白、步履蹒跚的老爷爷，他向着我们跑过来，手里拎着2个袋子，一个袋子里呢装着已经事先冰冻好的可乐和雪碧，一个袋子里装着矿泉水。他一个劲儿地往我们车窗里塞，我们摇手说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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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拗不过他的坚持。我们把水接过来的一瞬间，老爷爷咧开嘴笑了，他没有牙，一笑的时候像个小孩儿。跟我同行的司机是一个1.8米几的东北大老爷们儿，他却跟我一样已经通红了眼眶，因为我们知道在当地那个每天只能供电2小时、物资极其缺乏的地方，可乐和雪碧呀，是他们招待最尊贵的客人的时候才能享用的饮料。那个老爷爷自己根本舍不得喝，但是他却把它给了我们。他那双布满皱纹的眼睛看着我，好像在说：“抱歉，我们并不富有。但是我想把我能给得起的最好的都给你，请你不要嫌弃。”在我们离开巴基斯坦的时候，送行的队伍里有2个小伙儿，他们拿着一张纸，纸上打印着4个中国字，叫开山鼻祖。那4个字特别蹩脚，山和鼻还写到了一起。但是我们领队告诉我，上个世纪修建喀拉昆仑公路的时候，是中国帮助巴基斯坦援助建造的。中巴双方共约牺牲了700条人命，等于每1公里公路之下就埋葬着一个英魂。那一瞬间我才明白，这4个字是他们并不灵光的中文能够找到的最贴合的感恩。我才明白为什么我们到达的时候，那位父亲怀抱里的孩子裹的是中国的国旗。我才明白为什么我住的酒店楼下他要贴着一张纸，上面写着物美价廉，中国人特价。那是他们没有来得及说出口的3个字：谢谢你。所谓的哥们儿，是与君初相识，犹如路人归。70年代，巴基斯坦说自己被全世界抛弃了。这个时候，一个贫穷但是庞大的国家站到了他的身后。中国那会儿自己的日子也过得紧巴巴的，但是我勒紧裤腰带也得拉哥们儿一把。2010年，巴基斯坦爆发特大洪水，中国第一时间伸出援助之手。
是食品，1000台发动机，1200顶帐篷，3800条船，陆空军全方位支援，派出了史上规模最大的救援队，开创了中国对外救援史的先河。所谓的铁词儿，是疾风知劲草，烈火见真经。我们不会忘记，巴基斯坦是最早承认新中国的国家之一。我们不能忘记08年汶川地震，5月16号那天清晨，2架C130运输机从拉瓦尔品地空军基地升空，那是他们清空了全国的库存，把飞机的座椅都拆开，第一时间奔赴我们的情谊。我们不应该忘记，在也门撤侨行动当中，巴基斯坦军舰协助中方在木卡拉港撤离8名中国留学生，巴方军舰指挥官下达命令，只要中国留学生不到，我们的军舰就不离港。原来在这个世界上还有像巴基斯坦这样的地方，它让我知道我不渺小。也许是满大街的 AK-47跟着保护你，只因为你是中国人；也许是我愿意把我能给得起的最好的都给你，只因为你是中国人；也许是我愿意把我襁褓当中的婴儿，我最珍贵的宝贝，毫无保留地交到你的手里，只因为你是中国人。他不在乎你是男是女，不在乎你是贫穷还是富裕，他只在乎你是不是中国人，而这就是我的底气。